我就觉得有些人你是特别有意思啊，每天处理你们这些事儿我自己都觉得很无语，很想笑啊。上午有个女孩子来找我啊，应该是又哭又闹的啊，说不公平。她是前年来找对象，那个时候27、8岁啊，老家是外地农村的啊，有个弟弟和妹妹，好不容易啊考公上了岸，当了公务员，工作圈子里没有合适的啊，这平常又比较宅啊，就来找我了。那个时候我记得她想找的是有车有房、家庭条件好的，也是在体制上班的男士啊。但因为这个女孩子啊，她比较矮又有点胖啊，就不太好找。给她看了好多这体制内的这个小伙子，但是小伙子大多数啊也是看脸嘛，他的身高啊、身材还有家是农村这一块不太愿意。我让女孩子稍微放低一点要求啊，这年龄大一点啊，个子啊不算高的男士啊，他也可以综合考虑一下嘛。好不容易啊，去年相上一个男士啊，硕士学历有车有房，在医院上班，29岁啊，个子也不太高，人找对象也没啥要求，就想着人好就行。哎呀，这两人见了面啊，互相都觉得挺合适，去年初啊就谈恋爱。这谈了1年了啊，这不两人年龄都大了，双方父母就催着赶紧见个面吧，把婚事给定定。上个月呢是见了父母啊，互相啊都算是满意，人父母啊也没有过多的去干涉。见完面回家之后啊，这个月初啊，女方就提出了订婚的要求，说父母的意思就是彩礼要30万，说按规矩走。当然呢，这钱人家要的是有理有据啊，说男方的年薪啊是30万，那自己啊跟你是要生活一辈子的，我要1年的工资啊，这事啊他也不为过。人男方父母一听不愿意啊，哎呀，这本身啊就对女方父母是农村的是多少是有意见的。其次啊，男方人家这边的彩礼啊，那都是3万6万走个过场，最多啊要不过10万的。如果给了你30万，那家里亲都会看笑话的呀。于是呀，这两人就卡在了这个彩礼上面去了啊。女方也放话了，说彩礼啊会原封不动的带回来。男士这一听啊，想着呀，为了顾全两个人的面子啊，为了大局考虑啊，就跟女孩子提出了要借她15万，说父母都是拿着几千块钱的退休金啊，没有多少存款，自己又是医学生，这毕业也就2、3年，这钱呢都买房了也没有了，可以啊先借女方的，等婚后人彩礼带回来再还给女方就行。哎呀，人家姑娘听了不愿意啊，说你跟我借这个钱，那不就是我自己娶我自己了，说什么也不愿意。男生后面又说啊，你看你非要这30万，我只能借钱，要么就把家里准备装修买家电的钱拿出来，女方来装修买家电他也可以。女方一听啊，还是不愿意，觉得男方是娶老婆的，你都这么斤斤计较啊，讨价还价，压根儿就不看重他。两人就因为这事啊杠了大半个月。前些日子男生就问这姑娘，家里商议着要拿出18万娶你，不用你陪嫁了，你能不能嫁？女方一听啊，坚决不让，说自己啊不是不愿意啊，也不是想去逼男方，而是啊想知道自己究竟在男方的心里啊这分量到底有多重。如果真的愿意娶她，借钱也会啊；不愿意娶啊，那只会讨价还价了。好了，人男士一听啊，这不心寒了，跟家里父母一说啊，人全家啊都开始反对这门婚事啊。男士又提出分手，这姑娘一开始以为啊男士故意生气说的气话，结果1个周没搭理他，急了，打电话给男士啊。男方的意思是啊，已经决定分手，不想在一起了。前天啊，这姑娘就主动给男士道歉，意思啊是之前考虑不周，彩礼只是为了想看看他的态度啊。两个人既然谈了这么久都有感情了，那自己也30岁了，再不结婚他也找不着条件好的呀。男士这边的态度啊，人家就一直很坚决，说家里没钱，而且这2个月又因为这个事情啊，全家吵都很累，还是要分。这个时候啊，女方就主动降价，说10万也可以啊，咱们走个过场吧。男士还是不同意，说不想再谈了，分了吧。接着就是啊，这姑娘呀来找我哭啊，闹这一场。她哭完呢，还问我自己还能找什么样的。我说啊，反正这择偶要求还得降低，学历啊、工作就别卡那么高了，年龄稍微大一点也可以。如果有2婚条件好的，那酌情啊考虑一下。她听完就跟我哭啊，说什么都让我去挽回这个男士，我也去帮他挽回了。人男士啊说的也很明确，自己想找的伴侣啊，首先是要体谅他的。如果你这么逼我，我永远都不会娶的。后来呢，这姑娘就哭了好一会儿才走啊。所以啊，我经常劝一些女孩子们，你一定要聪明一点，凡事往长远去看，不要总是算计你那点蝇头小利，车多贵房多大彩礼多少的，你算计多了呀，很容易啊竹篮打水一场空，你哭都没地儿的。看见他没？哎，我招兵买马来了个眼睛大的看门啊，以后这种没数的啊就自己认栽，你别来找我。有些人来相亲啊，你就是扯犊子。有一姑娘很坚定的丁克主义啊，来参加相亲会，埋怨别人怎么不接受。大姐，你给人断子绝孙，你让别人怎么接受啊？气得我是血压乱窜啊。有2天没发视频了，办相亲会去了，办了4场，忙得要命。今天上午呢是硕博专场相亲会，人不多。会上呢就发生了一件很有意思的事情。有一个女孩子今年28岁啊，身材高挑，很好看，就长得特别像那个高圆圆，是一个女医生。
相亲会上面就有3位男士就特别喜欢他，跟他表白啊。有一个男士就很高，但是很瘦，这个女孩她不太喜欢瘦的，就拒绝了。还有2位男士这姑娘觉得还行，一位是牙科医生共同话题比较多，另一位呢是公务员，工作好，人也挺帅，同岁的。1号男嘉宾就比较浪漫喜欢画大饼，有点像那个《非诚勿扰》那种场面，跟姑娘说呀，见你的第一眼我就爱上了你，此生非你不娶。我不知道为什么喜欢你，就像我无法描述水是什么味道，但是我知道我需要你，就像我需要水一样。哎呀，你听人这表白词听的人是麻酥酥的呀。2号男嘉宾就比较务实一点，说自己会做饭，会打扫卫生，会疼人，会照顾人。你开心我就陪你你不开心我就安慰你。你要不说你是来相亲的，哥们儿，我都以为你是来应聘养老院的呀。这姑娘听完了，特别纠结2位男士都挺好的呀，她就很想问一个问题，2位男士就争先恐后，特别期待。这姑娘酝酿了一下来了句，我这辈子不生孩子，你们接受吗？真的那一瞬间现场是哑口无言我又吃惊又纳闷你这是要丁克吗？他拿着话筒说，对，我要丁克，我不喜欢孩子，我也不喜欢照顾孩子，在医院工作这看了太多的生死离别，我也不希望我的人生太累。还没等他说完，这1号男嘉宾就插话说，不好意思，我接受不了，在我看来有孩子才算完美，这丁克就是自私，转身就走了。这姑娘当时就挺失落转身这望向2号男嘉宾，她这很期待2号能够认可她的。这位男士就本着渡人渡己的精神先劝他，你可以先过2人世界，后面再考虑孩子嘛，这孩子是希望生孩子人生才算完美，不生孩子现在舒服，老了会后悔的呀。结果这句话人女方听了直接很有意见表示生不生那是自己的意愿，想生就生，不想生就不生，互相尊重就好了，你不需要来劝我。行了，2号嘉宾看自己说不通他就不接受这样的人生观，转身就退场。女孩子有点懵了而且还有点失落。散会的时候呢，这姑娘就找我，她说特别想不明白喜欢我不应该包容我的想法吗？听得我也是特别无语妹妹，你是丁克呀，你要给人断子绝孙的呀。我问她，你是真想丁克还是暂时的？她说是真的想，她觉得孩子是负担，生出来自己又抚养不好，她觉得有罪，她也不希望自己的人生过得太辛苦。姑娘，我也挺认同你的想法，我觉得你想法很好，活着终究是为自己负责，只要不是一时的情绪输出那啥决定都是你的事儿。但你丁克，你不能强迫去喜欢你的人接受你的观点吧？你可以找个愿意丁克的人再谈感情但是你不能找个不想丁克的，就因为爱你，所以你要人家丁克。这事就反了。就好像你想找个有车有房年入几百万的，没问题，但你需要找到已经有这个条件的人去爱你，愿意娶你，而不是你跟穷小子谈恋爱了，你就逼着他去给你买车买房，再给你几百万，这是一样的。就这样式的，谈了一半爱你爱的死去活来了。哎呀妈呀，你跟人说要丁克，给人断子绝孙人家祖宗都得刨坟爬出来找你算账，是这个理不？我能让有些找对象的人给气死一点数都没有说我不想谈恋爱，实际上是谈不到180，又高又帅又会穿，有车有房有存款，温柔体贴情绪稳定，少年感爆棚，爹系又深情表面坏坏，背地搞纯爱，打直球会撩人，情商高，浪漫又踏实，隔三差五礼物不断，有能力有潜力的人有一个女孩子未婚34岁了，长相还可以6分左右吧，过了年级了，跟我说要找对象，离的就行，只要不带孩子。问他要求吧，他说人好踏实就行，但是他工作在事业单位，多少这男方条件别太差就行。给他介绍一个男士，38岁，离异不带女儿，自己和别人合伙开了个公司年收入在50个左右，有车也有房。他一听觉得还行照片一看不丑，同意了。男方一听呢也愿意，毕竟人家离异还能找个未婚，这心里多少也很开心两个人昨天晚上去约会去了今天给男士吓得搞不了。根据这男女双方的描述，我给你们还原一下这个过程就昨天晚上这饭店是男方订的，这男士先是开车去接这个妹子人妹子一看，国产电动车一问10多万，再一问这车都5、6年了，那听完脸一黑全程不怎么搭话。这个男士心里略微有点不爽到了饭店之后，这男士就直接跟服务员说订了团购餐，500多块钱2个人，我觉得还行人妹子不愿意意思是约会你还订团购这个脸就直接要黑到底，玩手机去了。这过程给男士整得挺尴尬传说大龄女不好搞直接他就搞不了，他就想跑。后来想着这钱都花了，得吃饭呢。人妹子在吃饭的过程当中呢，先是问了男方的这个工作内容还有收入之类的。男士就说自己做公司做贸易的，1年几千万的营收利润呢也有几百个了。姑娘一听态度立马变了喜笑颜开，说话也温柔了。你能赚那么多钱，那很有能力
这男士说啊，这公司是好几个股东呢，我占的是最少的，也就一年分个40-50万吧。这妹子听完略微有点失落呀，说着啊，这40多万一年也还行吧，虽然不高，但是生活还可以啊。男士听完这内心戏啊，搁这收入想当年的95后都在追着谈，你还在这挑我，还可以。姑娘又问这男士啊，这房子，那男士说呀，原先3套，这离了婚给前妻1套，自己留了2套，没贷款，父母还有2套。听完人妹子的脸呢又开始好看了啊，又开始主动给男士夹菜，和男士啊有说有笑的。两个人啊，这前面还行啊，重点是在后面啊。唠着唠着，人妹子就开始啊问这男士啊这父母条件。男人就说啊，这个父母每个月都有退休金1万多，每年呢他也会给父母3到5万的零花。哎呀，姑娘听完就开始夸男士啊，还是你有能力啊，你看我一个人在外面，这父母都是农村的，我都没钱给他们。不过呀，以后我条件好了呀，每个月都会给他们4-5千，你说对吧？哎呀，男士听完吓得也没敢接话，这不就是试探男方能不能给他钱吗？他就夸了这个女方啊真孝顺，赶紧略开话题啊，就问了女方的工资啊和工作。人这姑娘自己收入多少没咋说，把公司这夸上天啊，一年流水就几个亿等等啊，给男士给整不会了。好嘛，你说公司还是说你自己啊？好在这姑娘又说回来，说自己目前做销售的啊，一个月1万多点，属于公司的佼佼者。哎呀，我还年轻啊，这以后的发展空间大得很呐。当然呢，如果结了婚啊，我是不介意做家庭主妇的。既然牺牲了我个人利益，那肯定男方这多少得给我点保障吧，不能低于我的工资，对吧？哎呀，男士一听啊，这又来试探了，又没敢答话呀，赶紧说对对对，女人当家庭妇女啊，肯定也不容易啊。然后反问这妹子，那你一定会做一手好饭吧？人妹子一听啊，我收入都在这摆着了啊，那肯定订外卖啊，我不会做饭，而且啊条件好了，那出去吃还方便。哎呀，男士听完直接愣了啊，从这个时候就多少有点不愿意了呀，有点觉得啊这女方是又懒又馋啊，只进不出。然后这两个人就聊一聊兴趣爱好之类的啊，就聊到了旅游。人家姑娘说呀，提出每年想出国旅游一次啊，国内容不下呀。男士问男士这有意见没？男士一听啊，没意见啊，旅游是好事，可以出去见见世面。这姑娘就说了，那有机会我们俩一块出去吧。此时男士吓得已经是汗流浃背啊，那处处都得花钱啊。另外啊，这妹子还提出希望男士能够换个车，30万以上，哎，好方便接他上下班的。给男士听的呀，这信息量有点承受不了，我这是准备跟你谈了呀，赶紧结束吃饭要走。临走这妹子请他看电影啊，他给婉拒了。今天中午啊，这姑娘给我打电话，表示对男方啊很满意，希望两个人确认关系。结果男士啊把情况大概跟我说了一下，跟我说这人确实挺漂亮，聊得也很不错，但是要求太高了，胃口太大，这个单恐怕我买不起啊。哎，男士让我传达啊，说不考虑了。我告诉妹子啊，这男士拒绝他之后啊，他当时有点崩溃啊，说我才不想跟他谈恋爱嘞。哎，他年龄那么大还结过婚，我一个年轻美女能看上他，他还不珍惜，那就孤独终老去吧。我跟你讲，相对象你别挑挑拣拣，你也不能太现实，要不然人家会觉得这是做生意。那问题就是啊，人家做生意为啥不找个性价比高的嘞？唠个扎心的话题啊，你没钱敢谈恋爱吗？有个男士跟我说，老师我没车没房，一线城市打工，我每天都要加班，每周都要996，负债10多万，父母没有能力帮我，我也没有可以落脚的地方，就我这条件，你让我谈恋爱干嘛呢？他喜欢一个姑娘，这个姑娘也很喜欢他，但是他觉得自己配不上啊。他说等我有能力了我就去娶她。我说等你有能力的时候，黄花菜都凉了。他说不，我有能力了，给他买车买房，等我年收入多少之后，我就给他好的生活啊。我说如果有一天她嫁人了呢？他说那我们没有缘分。我问他你会不会后悔啊？他说不会，等他有车有房有钱的那一天，一定会有更多的姑娘愿意跟他的。说这个社会啊就是很现实，你去相亲没车没房，女人就是不愿意多看你一眼。在婚恋圈待久了，我就发现有句话很假，叫你若盛开清风自来。很多人啊总是去想，等我变有钱了，等我再瘦10斤，等我买车买房，等我有多少存款，等我官职极品，等我变优秀了，我才会考虑谈恋爱。这是对他负责，也是对我自己负责。但你有没有想过，你一直在追寻的那个优秀的状态，什么时候是个头啊？你所谓嘴里说的那种优秀的标准到底是什么？你知道那些能够成为有能力的人的概率不足3%吗？曾经我喜欢一个很优秀的男孩子，但他没车没房，就因为爱他，我好想和他结婚啊。我觉得没有房子不重要，租房也可以。可他跟我说自己条件还不够好，怕我父母反对，怕我跟着他委屈啊，拒绝了。可这些都不是我想要的，他还是和我提了分手，觉得自己条件不好自卑，想去赚了钱，有钱之后再来找我。过了几年之后，他真的来找我了，除了年龄变大，他并没有变得很有钱。可是曾经的我们也回不来了呀。
婚恋市场上有大把的优质的剩男剩女，海归、硕士、博士，名企高收入太多了。他们是因为不优秀吗？很多人总会是阿 Q 式的自我安慰，说你若盛开，清风自来。这个社会啊，它是金字塔状的，你每迈上一层，和你同层级的人数都是断崖式下跌的。在你变得优秀的同时，你也在变得大龄啊。所以时间和你究竟到底谁赢过了谁？你以为所有人都是图条件、图物质的吗？乖乖，真实的人性啊，它需求是很复杂的。我们从感情当中期待的远不止价值和资源的互换。也就是说，你优不优秀都会被爱的。你条件不好，你不自信，你觉得你筹码越多，你表白的胜算越大。但是你忘了一件事情，你的筹码未必是对方需要的筹码。在整个婚恋市场上，想要依靠条件取胜，那些都只是暂时的。维持关系如果靠贪欲而不是靠爱，那么关系会变得非常的不稳定，因为市场上总会有比你更优秀的人。乖乖，在这个世界上有很多事情不是你有能力、你有钱了就可以去解决的。尤其是有一些男人啊，会很内耗，觉得对方不喜欢你就是因为你没钱没本事，看不起你。有一天你就会发现，当你条件好了，那个一开始不喜欢你的，最后他还是不喜欢你，你连讨价还价的余地都没有，因为他追求的和你提供的价值并不匹配。人生啊，不缺你在优秀时候的伴侣，缺的是你在变优秀的途中啊，有人能够给你一种安全感，告诉你别活那么累，我们慢慢努力啊，生活会变得越来越好。如果你遇到这种人啊，兄弟啊，相信我，那个人是真的爱你，你这辈子可能遇不到第二个了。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人，你遇到他们的时候，你会觉得之前的一切准备和标准其实都没有什么意义，你只想留住这个人。乖乖，当你错过了，你只会是遗憾的。有一位哥们给我打电话，没有，差点让他给气 ICU 去了，请相亲对象吃了1年的饭呢，这手愣是没牵上呀。哎呀，我的天哪！男士呢是95年的，在学业上面是很有成就的啊，一路读到了博士，搞科研的。这学术有研究，并不代表着其他方面你就可以全面发展，尤其是男女点事啊，那哥们儿啊是一窍不通啊。去年呢，有媒人给他介绍了一位女硕士，98年的，人家姑娘不止学历高啊，长得也好看，哎呀，一颦一笑之间啊，那都吸引着男士啊。刚见面啊，这男士还挺不好意思的，因为觉得自己矮嘛，怕女方看不上。这女孩子就说了一句啊，身高不能衡量一个人的优秀。这句话一出来啊，男士更加的心动啊！哎，你看长得又好看，说话又体贴，情商智商双高啊，这要娶回家，祖宗得高兴的蹦高啊！哎呀，暗自下决心啊，说啥子也得给他拿下。于是啊，开始了啊，一到周末就约这个女孩子吃饭。哎，人姑娘的基本也都出来，有时候忙啊就给拒绝了。这男士啊就亲自给人送饭去啊。有2次这姑娘没来啊，觉得不舒服，这男士亲自做饭啊，显摆了一手，给她送上门了。这外卖好啊，这姑娘不好意思啊，就收下了。这一收下，男士就更有信心了呀，开始研究厨艺啊，鲁菜、湘菜、东北菜，人没追到手啊，一个博士啊，哎呀，都快成了大厨了。认识了快大半年啊，男士想表白，但是不敢呀，饭也吃了有几十次了，这姑娘的态度啊，还是不冷不热的，他心里就不清楚啊，那到底是喜欢还是不喜欢呀？哎呀，这整天就在那琢磨啊，又想着这么拖下去也不是回事啊，就让这个媒人啊问一下女方有没有意思呀，跟他发展一下情侣关系。人女方回复啊，那干脆利落就6个字啊，人还行，再说吧。这模棱两可的答案，男士啊愣是想不明白，也没人教过他怎么谈恋爱，他就去网上去请教那种情感博主啊，人博主教他了，你得找个黑灯瞎火的地方，哎，故意拉他手试试，不甩开你就喜欢你了。于是他就照做了呀，结果呢约女方挺顺利，吃完饭呢也还行，但这个吃完饭啊，这女方直接要回去，坚决不散步啊。男士没法呀，开车送回去吧。这路上手心就冒汗啊，任老师教了，你得拉手啊。于是他就故意找了个红绿灯停的地方啊，一把就拉上姑娘的手。这姑娘愣了一下，过了一会儿把他手推开，说了句啊，你好好开车吧。哎呀，男士就懵了，这啥意思呀？不是马上甩开，还关心我，让我注意安全。十有八九是喜欢我的。于是啊，特别有信心的哈，哎呀，放慢节奏，又追了这个姑娘半年啊，基本这1年的周末，这姑娘的饭他都管了。前2天啊，男士父母就催婚啊，老大不小，连个媳妇还没有，男人就急了呀。哎呀，前天啊，这个周6吃完饭，他直接问女孩子，我们俩可以做男女朋友吗？哎呀，人这姑娘一听啊，呀，我不喜欢你的呀。男士一听急了，你不喜欢我，你不早说呀，我都请你吃了1年饭了。这姑娘赶紧找补呀，我以为我们是朋友嘛，那吃饭不很正常吗？觉得男士啊，他不适合做男朋友，还是算了吧。气得男士找我吐槽啊，追了1年了啊，饭都吃了好几万了，约会分文不出也就算了，偏偏态度这么高冷，一表白呀，还是爱答不理、模棱两可的那种死样子。什么样的人能让你追1年啊？看不上你的人才让你追1年的。
你还美滋滋的以为人家只是和你相处时间短，在考验你呢。大哥大姐，咱都相亲了，牌都明着打了，还在玩的情窦初开呢。我以前就跟你们说过啊，相亲那些让你们追得很费劲的人，绝对是不适合和你结婚的。什么样的人合适啊？他不用你花钱买很多礼物去追，也不用你去百般殷勤的去对他说尽各种的花言巧语，只要你对他展露一丝喜欢，他就迫不及待的回应你。但凡那些让你送包送项链又送钱的，铁公鸡一毛不拔，趁你的还理直气壮的去埋怨你的，这种人才不靠谱。找个看不上你的，即便他妥协你的条件，你能得到他的人也得不到他的心的，往后余生只有无尽的痛苦，结了也得离。哼。今天唠嗑局啊，给人介对象这事儿吧，我也有很迷茫的时候。有一个事情特别有意思啊，前2天的时候有一个客户啊给我打电话，他说啊姐，你得帮我介绍对象，我这辈子都能记得你。哎，我一听啊，一辈子可别用啊，我要是一辈子被人惦记啊，我那睡觉都不踏实。我问他，你可以讲讲你自己的情况。他张口就说呀，我95年的没工作，就是帮父母看看店之类的。哎呀，我很好奇啊，问他看什么店。哎呀，他问我呀，你是问中国的、日本的还是美国的？目前我们家在全球啊100多家店。哎呀，那一瞬间我是真的以为他在吹牛逼啊。小伙子，这人得诚实，你想找对象光靠说虚的，那找不来好的的。他听了之后啊，就跟我说我在质疑他。我说我不是质疑你，是我能接触到的这个层级这么高了，突然来个金字塔的顶端，我要不质疑你啊，那就说明我现在还在做梦游呢。他说姐，你要是说我骗你啊，那我确实骗你了。我家除了很多店，还有很多的产业遍布全球，小到纺织，大到信息产业。哎呀，听得我呀，那咱是不服啊！我也是从小在村里骑牛长大的人。这小伙子边跟我聊天，边呼呼的给我发一堆照片，在我耳边嘛，我那手机在我的声音边上叮叮叮的响。打开一看，哎呀，开劳斯莱斯的，坐直升飞机的，国外哪个山滑雪的，头等舱5星级套房的，还有一堆在秀场和明星的合影。那一瞬间突然觉得是我肤浅了，还是我见识少了呀？我这会儿是真的信了，然后就特别疑惑的提出了我的问题：你都这么个条件了，你想要啥样的呀？他娓娓道来，我要求不高，人只要看着顺眼，性格好，家里有个几个亿就行。哎呀妈呀！咱这一听完呀，你这不纯纯要我的命吗？你这几个亿让我给你介绍几个亿的，我有那人脉圈子，我那池子里的王八他能跟我混吗？我说呀，我这人能力有限，介绍不了。他说他的圈子里，该见的都见了，不是他看上别人的，别人看不上他，就是别人看上他的，他看不上别人。相亲整个特别抑郁也很自卑，想找一些新鲜的资源。大兄弟，你要自卑我怎么办？钻地缝里要我给你找几个亿的，那太难为人了呀。他说那放低要求吧，几千万的也行。我问他是现金几千万还是估值几千万，他来了句那肯定是流动资金的呀，那要是固定的，那几千万的人太多了。那一瞬间真觉得自己的自尊心完了。好歹呢我也认识2位，我问他有一个姑娘比你大3岁行不行？他说不行，我哄也得愿意哄个年龄小的。有个同岁的，家里在国内是做服装电商的，他说不行，2家的实力不匹配，圈子也不容。然后我又突然想起了有一位家里条件很好找我做情感咨询的女孩子绝对的白富美。她一听很是开心，很愿意我就把她的照片给了这个女孩子人女方就回了一句没眼缘，拒了吧。完了，我已尽力男士听完呢很是郁闷，我又不差钱，为什么就不喜欢我？哥们儿，你不差钱，人家也不差钱他们要么想找个比自己能力还强的，要么找个自己更加喜欢的，要么你就找个差钱他的眼里只有你。男士不愿意我还是希望能找个身家几个亿的，有合适你就告诉我。那一瞬间我突然感觉我那许愿池的上档次了，几个亿的让我介绍几个亿的，哎呀，这许愿池这么大的格局从来没想象过。谁说有钱人天天开心他们也愁为啥你看不上我，我看不上你的。相亲面前大家起点都一样的，你有钱也解决不了所有问题。这一瞬间感觉世道有时候还真挺公平。我跟你们讲我特别不喜欢相亲圈里面吃回头草这个行为，因为想吃回头草的人不是喜欢，不是心甘情愿，而是相了一圈权衡利弊之后的选择。这种感情就让人有点食之无味弃之可惜，不分男女很让人讨厌。有一个女孩子今年30岁了，2年前给她介绍一个对象，那男士条件我瞅着还可以26、7岁，长得我瞅着也挺帅重点本科学历，独生子，年薪在10万吧。因为刚工作没几年不确定在哪里定居就没有买车房。这姑娘就去见了很喜欢这个男孩子。我就问她，要是觉得2人合得来可以先交往一段时间看看。这女孩子就支支吾吾的跟我说条件是不错，但是这没车没房的让人很难接受。
我说人家才毕业几年呀，没有车房那很正常的。你们要是感情好啊，这买车买房的事情，你也可以跟男方去商量买在哪里，这多好呀。这姑娘听了啊，就特别不愿意啊，很理性的给我分析说，不要相信一个人的话，看不见的东西永远都是在画大饼。你说他没车没房，谈了感情，他又不买车房了怎么办？那个时候分手多伤人啊。他想了想还是给拒绝了啊，说男士啊确实条件很好，哎呀就是没车没房有点可惜，他还是不能接受。他又让我给介绍一些有车有房条件还不错的啊。反正啊最后咱也不能强人所难吧，我就给回绝这个男士。再后来我就给这个姑娘介绍了有好几位啊有车有房的，但是他不是觉得这个男孩子长得丑，就是觉得那个学历不高啊，工作不好，要么就是觉得这个男孩子啊情商不够，不能够给他提供一些情绪价值。这么拖拖拉拉的相了2年，哎呀我养的刺猬都找对象了，他还没找着。哎呀去年我就有点着急了啊，劝他别太挑了，女孩子年龄很重要的，你自己条件就算再好，一旦过了30岁，这资源一定会呈断崖式的下降。哎呀这姑娘反正啊也没听心里去，还是悠哉哉的这个挑着，就是想找个有车有房的，外形有眼缘能赚的。好了，这一晃啊今年30岁了，很多同龄条件好的这个男士啊，一听他年龄就不愿意认识了，条件差一点的他也看不上，他自己就开始特别焦虑。去年之前每个月都能相个1-2个，现在啊这半年才能相1个，还远远比不上之前的拒绝的那些。哎呀他心里就特别不舒服啊，落差感太大了嘛，也后悔当初啊你看看选哪一个都比现在这些要好啊。昨天我不出差了嘛，突然给我打电话说之前那个男士啊就是条件很好，可惜没车没房那位可以再认识一下。哎呀我一听啊刚开始还有点懵啊，后来一反应过来，你有没有搞错啊，这都过去2年了，你想着回头来了。他想了一下呀，说这么多男士里面啊，就这个男士比较中意，哎，也比较心动啊。虽然没车没房，但又细想了一下，男士的能力和家庭条件，买车买房应该不成问题。他愿意和男士啊先交往一段时间看看。哎呀，听完我顿时特别无语啊！大姐2年了，你要是回头草，你得看看草还有没有吧。他又和我道歉啊，说自己啊年轻无知啊，错过去了，现在也后悔了，让我帮忙给说说好话，再给撮合一下。我这人吧啊，遇到这种事情啊，他脾气不太好。这忙我不帮，我给你说好话，那不是害人家吗？你也真有意思啊！当初嫌弃别人的时候，兔子穿鞋那跑得比谁都快，现在挑了一圈没有合适的，回头找了，你这不是爱是自私。哎呀，娶你坟头都得冒烟，那祖宗都得气出来。我跟你们讲啊，凡是啊相亲过后吃回头草的，不论男女，慎重考虑。哎呀，你就别做梦了啊，人家能看上你了，那是相了一圈，觉得你条件还行，来找替补了。真要哪天再找到好的了，又得把你给踹了。下期视频给你们讲一个啊吃回头草又被甩的事儿，我突然想起来的。相亲不易啊，且行且珍惜吧。有一位98年的姑娘来找对象啊，自己带了6个小伙子的资料，让我来给选一选哪个更适合结婚啊，他好重点发展哪个。哎呀，你搁那选妃呢？我一看啊，这6个呢就是葫芦娃呀，各有各的长处，有的很帅没钱，有的是有钱不帅，有的是有地位但家里条件差，还有一位挺有意思啊，就是太有钱了，7套房，他又不放心。他就问我该选哪个啊？今天呢，我们不讨论骑驴找马养鱼这事儿。我想说的是啊，很多人压根儿不会相亲啊，根本就不知道自己该找什么样的。阿姨，我今天啊，学院车里放假，跟你们唠唠啊，相亲到底该怎么相？首先，你相亲之前，你要清楚你相亲是干嘛的，不是玩呢，是要结婚，对吧？既然结婚，那你相的一定不是条件，一定是这个人。相亲呢，是你要去展示自己，了解对方，确定他是不是你要结婚的那个人啊。如果是，那我们就谈恋爱看看。如果不是啊，那就及时止损。哎呀，好多人谈恋爱啊，天天想着哎呀吃啥喝啥，旅游看电影，整天啊宝宝乖啊，那是情呀，哎呀就这个，拜托啊，那是玩伴，不是说能跟你过一辈子的人。你看看那些爹系男友、娘系女友的，哎呀祖宗闺蜜系的，你扪心自问一下啊，大家都是普通人，谁能够掏心掏肺这样对你一辈子啊？别相信真爱，那大多数都是鸡汤的，现实生活那可比电视剧精彩多了。有些人打着真爱的名义啊，就算自己性格很差，脾气再不好，对方只要不包容，那就是不爱。进入婚姻，你会发现，爱情只是导火索，绝对不是婚姻的全部。它的主导地位会越来越被削弱，将会被亲情和合作关系取代的。决定这段关系啊是否能够完全走进婚姻的，一啊是你们的经济基础，二是你们俩的人生价值观，这才是决定婚姻的长度的。经济基础呢，就是你所谓的能接受他的物质条件，是否有稳定的工作和持续的收入，这对家庭稳定很重要。有些不思进取的人啊，只爱抓这一个点，要车要房，眼高于顶，贪图别人的东西，自己要啥啥没有啊。咱就不说那些人了，说点正常人啊。找到这个人之后啊，彼此互相很有好感，那就谈恋爱看看，不要整天的慢热矜持爱答不理，这些啊就是不喜欢，那就赶紧换人。
谈恋爱具体要谈什么？首先呢，你要了解对方的家庭，双方的教育背景，各个方面能不能融合到一块儿，这个是很重要的。再有啊，基本的人生观、价值观这一块也特别的重要。你最在乎什么？你的底线是哪里？哪些是不能碰的？他的底线又是什么？你们彼此之间性格呀，是否愿意去包容、理解、认同的将来的生活状态是怎么样的？如果一个人在精神世界里啊追求高大上，而另外一个人则是极端的物质化的存在，我可以断定你们俩根本过不到一块去。谈恋爱啊，是让你看你能不能接受他这个人的脾气、性格、习惯，你们的相处模式，你是否喜欢？那不是很喜欢，你能不能去忍受？他身上最喜欢的东西和你最讨厌的东西，哪个才是最重要的？你要去衡量这些东西的。生活习惯是可以磨合的，哎呀，你吃辣，他吃甜都可以的，他打呼噜你也能适应，他懒你勤快也可以接受啊。可大脑里面这些思维意识是很难磨合的，大家都是成年人了，基本的东西都已经成型了。你要记住一点啊，所谓一方愿意为另一方去改变，凭什么呀？爱你啊，一辈子吗？哎呀，别搞笑了，这真的不亚于一次轰轰烈烈的给你洗脑一辈子。有些观念是改不过来的，成年人嘛，只选择不教育。最终能够和你长时间生活在一起的人，他的车房条件，他的外貌长相不是最重要的，而是和你在生活方式、情感模式、脾气性格、层次以及阅历大体相当的那个人。所以啊，不要去相亲把对方的条件看得太重，一定要把这个人看得很重要，看一看他的人生价值观呀和你是否对等。还有啊，奉劝那些一天天不思进取，还幻想着去找那完美另一半的人，认清楚现实吧。不要自己什么都没有，就想找那什么都有的，整天说自己单身的原因呢，就是宁缺毋滥。想想真的有点搞笑啊！凭什么人家完美的伴侣会跟你在一起啊？人也瞎呀！